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叫于孝谦，CS 专业，现在是研一，现在担任的是组织部的干事。这一次我竞选的目标职位是 CSSA 的副主席。其实作为一支 CS 的程序员，在大家通常的印象中，我们应该是成天对着屏幕敲代码、调 bug， 然后继续的敲代码。但是只能是说，在这个群体中，我算是一个特例，因为我是一个技能点加错了的程序员。在本科阶段，我一直参与各种的学生会的工作。我一直很喜欢跟人打交道，一直很喜欢去挑战，一直很喜欢去设计一些我未尝涉及过的领域，更喜欢去完成一些别人不愿意去完成的事情。在跟大家的合作中，我很享受跟大家一起讨论策划的氛围，一起在活动的进行中，在幕后紧张奔波忙碌。或者是在活动结束之后，再看到大家欣喜的笑容，我默默地收拾东西，然后自己对自己点个赞。我只能是说，技能点加错造就了现在的我，也就是为什么在来到宾汉姆顿之后，成为一名研究生，我偶然愿意去设计这些工作。很多人劝我说，成为一名研究生了，尤其是一支 CS 的码农，那么你是不是应该多花一些精力在你的高考 GPA， 发表一些论文？然后为以后找一个好好的工作，多挣点学费回来。但是对于我而言，我觉得这些东西是我的人生中的一个部分，但是不能作为我的全部。在来美的之前，其实犹豫了很久，因为我觉得美的的生活可能对我而言是有些复杂的。但是 CSSA 帮助了很多，通过他们的邮件，通过他们的群，帮助我解决了很多问题。来到之后，我也感觉到了学长学姐的热情，所以说在刚开学的时候，我就加入了组织部，成为一名干事。在这一年的活动中，我参加了 CSSA 组织部的各项活动，也参与了CSSA 举办的各种类似于春晚或者是说各种 tabling 的活动。作为一个参与者，我积极的去完成了各项工作，但是我觉得在活动的进行过程中，我更愿意去做一个观察者，观察这些活动的进行，观察这些活动的策划，再去学习。当然也是为了去找到这些活动中的不足，来努力提高自己。其实对于副主席这个位置，我的同学昨天跟我聊的时候，他问我是说你就要竞选副主席，我说是。他说以你的能力，为什么不去做一个主席，或者是说做一个部长，你肯定会把这个部门建设得很好，或者是带整个一个团队。我说没有必要吧，我觉得因为我不太喜欢跟人争，所以我选择了副主席这个位置。很多人觉得副主席这个位置比较清闲，因为觉得作为团队的领头羊那么会有主席在帮你撑着。作为一个各部门的各种细琐的小事，会有部长来处理。那么你副主席可能是一个空名，一个挂着的位置。但是对我而言，我觉得副主席的职能要远远大于如此。对上，他应该是能够帮助决策团队来完善整个方案策划；对下，能够协调各部门的工作；对外，能够帮助 CSSA 创建自己的品牌；对内，能够让 CSS 的所有成员亲如一家，能够享受CSSA 整个的活动过程。这就是为什么我愿意继续留在这里，我愿意去竞选副主席，因为我想，对于我而言，我的优势是在于我有很多的学生工作经历。但是可能对于我的不足之处来说，可能真的就是我只是在这里相处了1年。对于 CSSA 的很多事情我了解，但是我不能说100%的看得很透彻。各项活动我都有参与，但是我觉得很多活动都可以做得更好、更精。整个1年的团队，在这1年中，我觉得对于我而言，重要的并不是说自己能够取得怎么样的一个进步，能够完成多少事情。而是在这1年中，我很享受跟我的团队合作，在组织部跟所有朋友一起完成工作，一起出去玩，一起闹，大家像朋友一样，让我觉得留学生活觉得更加丰富多彩。我希望能够在接下来1年尽我自己的所能，用我的能力，用我的经验去帮助更多人来感受到 CSSA 的这种氛围。或许可能很多人不会成为 CSSA 的一员，但是我希望能够让 CSSA 的活动感染到更多的人，所以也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。我叫于孝谦，谢谢大家。